咱们问界扶手箱的这个通病到现在都还没改，四周全部是这样子的毛毡材质，特别容易吸灰粘毛，而且非常不好打理，而且底部还是这种硬塑料的，但凡给里面放点东西，开车的时候就会叮当乱响。提了车还没有装这个储物盒的车友们，可以提前安排了。全新升级的一体式硅胶储物盒，液态软硅胶的材质，没有异味也不会变形，只需要将它轻轻往进一放即可安装完成。装上去之后可以看到边边角角严丝合缝，其次也不影响扶手箱里面的接口使用。边缘做了这样加高的全包处理，我们再去放置物品就不会有异响了。分区的设计，扶手箱看起来也更加规整了，不影响扶手箱的正常闭合。脏了直接拿出来用水冲洗即可。这款硅胶垫还是非常建议大家给它安装上的，与内饰同色的设计毫无违和感。需要的车友们左下角可以了解一下。